哎呀，利比亚，碎啦！难怪这么痛。I got broads in Atlanta, just to throw me in the family. Credit cards and the scammers, hitting the licks in the band. Legacies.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啪啪。今天我们来到了龙潭大自然休闲鱼池。大自然休闲鱼池一共有2个池子，一个是综合池，一个是福寿池。在福寿池里面，当然就只有福寿鱼。综合池里面有鲈鱼、鲶鱼、乌溜、鲤鱼等等。在综合池的玩法非常自由，你可以用手竿、用路亚，或是用车竿打沉底、钓浮标都可以。这让我想到之前的金台桥休闲鱼池，玩法十分类似。今天会来到这里，是为了享受鲶鱼的拉力。听说拉得很爽了，准备的差不多了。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开钓啦。这里的鱼拉力真的十分强大。早上的时候用手竿钓边边就可以。时间越往中午前进，鱼就会往中间靠，那么这个时候就要改用车竿丢中间了。而且过了中午之后，大概只剩鲈鱼跟鲶鱼活动力比较强，所以过中午之后建议可以改玩路亚。老板说综合池里面鱼类繁多，但是啪啪这一天再怎么钓就只钓到了4种。明明看到别人拉到了乌溜啊，我也好想拉乌溜啊。请教了一下，原来要用吐司啊！这里的乌溜吃的真高级。后方新增设的福寿池里面鱼大概都是1斤至2斤。由于刚开池没多久，所以里面的鱼还没算很刁，丢下去几乎就是空接。所以想拉福寿鱼拉到爽的朋友，赶快来这里。在这里除了钓鱼以外，店家还有炒饭、炒面、烤鱼等好吃的料理，可以让你在中午的时候使用。所以来这里玩一整天绝对不是问题。在大自然钓完之后，啪啪的心得是：早上的时候你大概7点到，在综合池可以用手竿、车竿玩。中午的时候稍微休息一下，吃个炒饭、炒面。下午的时候再到福寿池去拉个爽，这样子一天的行程刚好满满的，拉好拉满。最近有些朋友在问啪啪，怎么上片的速度越来越慢？因为有些时候啪啪必须先去探点，探完点的时候先试钓，钓过之后才会带装备过去拍。而啪啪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所以放假的时间并不多，这样才会导致发片速度越来越慢。有在改进了，请各位见谅一下。今天的影片到这里已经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在影片中有任何不好或不妥的地方，请在下面留言告诉啪啪，啪啪会改进。或是您有更好的意见或想法，也在下面留言告诉啪啪。再次感谢您的观看，超时不负责，钓鱼生活，我们下次见。